我们接下来还是继续沟通关于这个音视频相关的话题。那让我们有请来自腾讯的田建华和我们分享基于 WebAssembly 构建 Web 端音视频通话引擎。有请建华。大家好，我叫田建华，来自于腾讯云实时音视频 TRDC 项目组。我非常感谢这一次的组织啊，也很高兴来参加这一次的分享。我分享的主题是基于 WebAssembly 构建 Web 端音视频通话引擎。在这个引擎里边使用的一些使用的一些技术都在在那个W3C 的Philip 它都有一些介绍。然后本次我通过背景WebAssembly 引擎、方案落地以及问题展望这4个部分来介绍一下本次的分享主题。第一部分背景。随着网络基础设施的升级，音视频技术的迭代以及音视频消费习惯的改变，我们音视频从最初的点播，到直播，再到现在的一个实时互动，延时呢也从以前的数十秒到现在的毫秒级别进行转变。那说到实时音视频呢？我们最先想到的其实是WebRTC 在实时音视频给我们奠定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技术基础。这是 WebRTC 的一个整体的架构，它实现的一个非常完整的 Web 端的一个实时音视频通话引擎。那基于 WebRTC 开发，它有一个结构简单，且开发难度相对较低，以及不需要插件等一系列的一个优势。那在这优势的前提下，它同样也会存在一些劣势，比如说它不能自定义编解码器。不能复用现有的一些服务器框架和一些现有的一个优化，但最重要的一点是它的可定制化程度比较低。那么有没有新的一些技术去作为替代去解决 WebRTC 存在的这些问题呢？那这就会涉及到我们今天的一些新的技术的一些主题。第一个WebAssembly。WebAssembly 是一种运行在现代浏览器的一个新型代码，它可以提供更好的一个性能特性。然后它的目标是快速、高效、可移植、可读、可调试、安全。那它主要是为了解决哪一些问题呢？比如说在一些要求高算力的一些场景下的一个性能问题的一些场景。像计算机视觉、图像编辑等等这些，对性能要求比较高的一些场景。然后它还可以解决JavaScript 应用程序的一个下载和加载、解析成本比较高的这些问题。那这里我举个例子，就是说在一些比如说一些要求加密国密的一些场景下，我们在 JavaScript 去实现的话比如说实现一个视频帧的一个加密，它需要10几20毫秒甚至更多。那在使用那个 WebAssembly 的前提下呢，它其实是效率非常高的，它能够我们实际对比下来，它性能比 JavaScript 强20倍。第二项 WebTransport，它
是一个全新的那个通信协议，它的目标是更快、更高效、安全、低延时。它能解决哪些问题呢？第一个，连接迁移；第二个，灵活的拥塞控制；更好的弱网抗性；第三个，对图阻塞；第四个，灵活的传输方式。它可以同时支持可靠传输和非可靠传输的一个选择。第三个，Web Codex。Web Codex 是浏览器给我们开放的一个浏览器内部的一个媒体组件的一些方法。它主要能解决一个在编码的时候的一些低延时的问题，然后还可以提供更灵活的一个配置接口给我们。这是右边是一个视频编码的一个配置选项，我们可以看到配置是非常非常丰富的。比如说我们在实际的应用中，对于视频编码的话，我们采用那个 Hyperfile 然后再就是低延时的一些配置，然后 Hyperfile 的话，比如说我们可以配置Hyperfile、Baseline 这些灵活的选项。这些都是非常方便的，对。然后第二部分，我们拿到这些新的技术以后，我们怎么去实现一个通话引擎，而且质量好？这就是第二个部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我们新的技术和新的架构，致力于给用户提供更多的可能性，比如说这几点自定义的选项，比如说自定义编解码器、自定义传输方式、自定义数据加密、自定义音视频前后处理、自定义 QoS， 这些可以只是举了一些例子，在我们实际的一个音视频引擎里边去自定义的这些东西。来看一下架构图，整个架构图的话包括用户调度中心，然后 Web SDK 以及一个 Web Transport、WebSocket Gateway 的一个结构。这主要是相当于是一个新的需要开发的一些框架。然后后台的话，我们直接去复用那个 TRDC 的后台媒体和调度的一个集群。这样的话，其实我们在整个新的架构里边，只需要去做一些比较少的一个开发，就可以达到很好的效果。就包括Web SDK， 我们也可以去复用我们现在，比如说包括 Native 的一些优化。WebAssembly SDK。WebAssembly SDK，这在我们这里主要是以C++ 去做实现，但主要是为了一个包括复用的一些能力。它包括音频处理，就是我们常说的一个3A， 然后还有音频的编解码，协议的封装解封装，下行的质量控制。上下行的质量统计以及拥塞控制，这都是我们在 WebAssembly SDK 里面去实现的。我们新的 Web SDK 架构图就是这样，主要包括GS 业务逻辑层、WebAssembly SDK 以及 Web Codex 和 WebSocket、Web Transport 网络传输模块。第三部分，方案落地。再来看一下性能对比。我们上面的那张图片可以看到，上面标了那个 WebAssembly 的一个 SDK， 就是有四个 WebAssembly 用户，然后下面2个是 WebRTC 的一个用户，然后通过浏览器的一个性能监测，可以看到那个在内存使用方面。其实我们差不多，然后在 CPU 方面的使用的话，我们WebAssembly SDK 是会更有优势。
在延时方面的话，这里是2个人去进房，然后在我们腾讯云的一个公网上面去跑，码率1兆，然后帧率是30帧的样子，然后去跑出来的大量的数据跑出来，基本上都能是满足在一个100毫秒内的一个延时。SDK 进化，对，这里的话主要就是说到我们的整个 SDK 的一个迭代。从最开始去探索的时候，前面也说了，我们采用那个 WebSocket 这些传输方式。最开始发现，跑出来以后质量不是特别好，就是它可能会存在一些偶尔卡顿的一些情况啊。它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它 UI 会阻塞一个我们底层的一些业务逻辑。还有就是定时器在 UI 层面跑起来是非常的不准确的。然后后面我们就引入了一个 Worker，Worker 的话引入了多个 Worker， 对，应该现在的话有三个 Worker。那主线层我们只去负责一个 UI 的渲染以及采集，然后其他所有的包括 WebAssembly 的一些一些操作一些算法什么的都放到 Worker 里面去做，所以 Worker 就实现了包括网络传输一些协议的封装解封装，然后还有一个音频的编码、音频的3A 处理都是在 Worker 线层里面去做的。另外还有一点优化的就是在音频数据传递的时候，我们采用了 Worklet， 它这个东西可以减少那个音频数据的一个拷贝，另外它也可以减少GS 跟 WebAssembly 的一个交互。我们其实都知道，在GS 跟WebAssembly 的一个交互，他们2个的交互耗时是非常高的，所以能节省一些消耗的话，它对我们的性能会更好。另外对一些包括音频的处理，包括回声那些处理，其实都是更友好的。那主线层跟 Work 线层通过怎么样的去交互呢？比如主线层采集到一个监测到一个用户的一些操作以后，通过 post message 去交付给Worker。同样的 ，Worker 收到一个服务器的响应反馈的时候，我们也通过 post message 去交还给 UI 主线层。当然音频的话，这里是不采用 post message， 是采用那个 Worklet 去进行一个传递。然后在 Worker 里边就继续做一些 WebAssembly SDK 需要去做的一些事情。对，这就是一个演化的一个过程。然后在服务端。服务端的话，因为服务端是我们自己可控的，那在服务端我们主要的话就是一个gateway， 因为在后端的话，我们是复用的一个那个TLC 的一些服务嘛，所以在这里的一个服务器主要是讲的一个 gateway， 再去gateway 的用色控制层面，我们去采用一个优化的一个 BBR 算法，它优化以后它更适合一个媒体的传输。再有就是根据丢包和 JIT 的情况去对弱网进行适当的一个自适应的一个调整，然后再有就是根据网络的一个情况去对 FEC 也去进行了自适应的一个调整。
那在我们做 WebAssembly 开发的过程中遇到问题怎么办呢？其实是很简单、很方便的。我们首先只需要在浏览器上面去安装一个扩展程序，也就是CCI 加的一个调试工具吧。对，我这里以那个 CI 加为例，因为我们的 SDK 是基于 CI 加去搞的。安装好那个应用，安装好那个插件以后，我们去加载到那个运行应用程序以后会自动去加载到 WebAssembly SDK。然后我们打开资源栏，资源栏也就是右边的这个截图。我这里是以那个 Office 编码为例。对，然后就可以在这个资源栏里边去，在源码栏里面去设置断点啊，然后最右边的，这里，右边的编测栏的中部，我们可以很清晰的看到那些变量的一些信息啊，就是看起来的话，跟我们的那个可视化的一些，像 VS 这些都是一样的。然后在最右下角这里是那个堆栈调用的一个信息，所以调试是非常方便的。但有一点需要注意的时候是我们在编译的时候，需要跟我们普通的CI 加程序一样去设置为一个 debug 的编译，也就是说添加一个-G 的一个编译选项。这样的话，它可以自动去寻找到那个我们应用那个 SDK 的一个源码。第4部分，问题以及展望。WebAssembly 引擎能解决什么问题呢？第一个，高度自定义，包括自定义音视频编解码方式、自定义加解密，自定义3A，然后国密支持。现在我们的3A 包括那个 AI 的一些3A 能力，其实都已经在项目中落地了，然后也提供给用户了。那在比如说降噪的话，我们在这里也都支持了，包括像一些鼓掌啊、一些翻书的声音啊、一些风扇这些的那个噪声，比如说可以支持100多种的一个AI 的降噪。然后国密的话，我们现在也是支持了那个，就是 SDK 内部也已经实现了国密的一个支持，当然也可以，如果客户不想用我们自己内部的话，也是可以提供给用户自己去做这些事情的，就是有一些毁掉的一些接口。第二个就是 QoS 调优，这里的话我们也复用了一些现有的一些能力，然后也做了针对于新的Web Transport 的一些特定的一些优化，一些策略。然后更简单的一个第3个部分就是更简单的服务器逻辑。服务器逻辑在这里，最主要的我们只需要去搞一个Web Transport 或者 Web Socket 的一个Gateway 就可以了。后台直接复用。第4个，更快更安全的一个传输网络，它就是包括 Web Transport 和 Web Socket。它都是有一个更好的那个防火墙的一个穿透能力，也就是说，在一些需要走代理的一些场景，那我们这个是可以基本上是无缝的一个转换，可以支持。那 WebRTC 的话在这方面是有一些可以说有一些问题的吧。那 WebAssembly 引擎会带来什么问题呢？第一个，
它引入了新的模块，也就是前面说的WebAssembly、Web Codecs、Web Transport 这3个组件。第二个更高的开发难度，更高的一个复杂性，它主要是需要我们有更多的一个技术积累，这样的话，会对于我们整个架构的调优是有很大的帮助。第3个就是一个兼容性问题。Web Codecs 呢是在Chrome 9.4版本以后才得到支持的。那Web Transport 也是在Chrome 的9.7版本才支持上的。在 Safari 浏览器，目前就是还是不支持 Web Transport， 还没有去实现。第4个部分，上行用色控制。Web Transport 现在还不支持上行用色控制算法的一个调整。那现在也就像前面说到的，它已经形成了一个意向，一个标准，一个草案，在文档里面有更新，但是实际上的话浏览器目前还没有去实现。当然我们还是非常期待的去尽快的去落地这个上行用色控制吧，因为我们可以在自己的那个 SDK 里面去做更多的事情。WebAssembly 引擎踩坑，这就是在我们整个的探索和开发过程中遇到的一些问题，就是一些典型的问题吧。当然实际的过程中遇到的问题远远不止这些。第一个底层逻辑被 UI 阻塞的一个问题，这个问题就是前面说去引入 Worker 去得以解决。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Web Codecs Opus 编码只支持60毫秒的一个数据，这样的话它是在实时性和兼容性方面是会存在一些问题的。另外我们为什么采用那个在 WebAssembly 去实现那个 Opus 编码呢？那是因为另外的一个原因就是说会去减小GS 与 WebAssembly SDK 的一个调用。其实在Opus 编码的话，相当于只有一路上行一路编码的时候，在 CPU 层面来讲的话，几乎消耗是非常少的。对，这样的话从多个层面来讲，所以来考虑就得出了我们现在的一个方案，采用那个 WebAssembly 里面去做Opus 的一个编解码。第3个问题就是共享网页标签的时候出现一个屏幕共享失效的一个问题。这个呢主要就是一个浏览器它的一个限制问题，在标签页静止的时候，它浏览器就不会去主动采集了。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就引入一些那个监测的一些策略，去保证这个共享不会被异常断连。第4个，有时候回声不能消除的问题，这个问题其实如果你戴耳机的话，肯定就不存在这个问题。然后在用扬声器的时候，会听到自己的回声。然后这个问题我们怎么去解决呢？就是采用那个Worklet， 它这样的话，它能够更精确的去计算一些播放和采集的一个延时，以及传递音频数据的一个延时，配合这个延时去调整我们的回声消除的一个算法，这样的话它就能得到一个更好的那个相当于频谱吧，对，这样然后就去
做到消除回声的一个问题。第5个 H264 大小码流编码的一个问题。在采用 Web Codecs 去进行大小码流编码的时候，我们发现 Web Codecs 这里它去编那个特别小的比如说CIF 分辨率的一个码率的时候，它最终编出来的东西，它不是裁剪过的，就是采用它会编出来的数据跟大流的分辨率是一样的。那只是可能码率会小一点。那这个问题怎么去解决呢？我们采用在那个 WebAssembly 也不是采用那个软编去进行那个H264小码流的一个编码。像这些就是遇到的一些比较典型的一些问题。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展望。第一个，现在更开放的一个 Web 技术，Web Transport 将更加的完善，将提供更灵活的一个用色控制算法。这个右边这个截图是官方的一个文档，然后可以看到里面提供了一个低延时的一个配置项，当然现在是还没有浏览器去实现。第二点就是Web GPU 开放我们电脑的一个硬件能力，这样的话我们用 Web GPU 其实可以去做更多的一些场景。第3点就是 WebAssembly 对SIMD 的一个更好的一个支持。其实在一些我们高算力的场景下，这个其实还是蛮重要的，在性能的提升上面也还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帮助。第二个就是更复杂的一个应用场景，它主要给我们提供了更多的灵活性，可以支持我们的高度的自定义。比如说在一些原有场景，一些自定义加解密的一个场景，远程桌面，然后空间音频，然后再就是一些结合 AI 的一些音视频前后处理的一些场景。在这些场景上面，在我们的 WebAssembly 去结合我们的实时音视频引擎，可以构建出更多有意思的东西来吧。好的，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非常感谢。有没有问题问建华？付桥有问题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刚才提到了用 WebAssembly 引擎有这个自定义的编解码、自定义的加密、解密，包括这个用国密算法。后面有没有可能把这些，比如说自定义的这些内容，现在标准不支持的，然后有计划作为需求和这个提案提到那个 W3C 相关的工作组？这些提案的话，其实也是可以的，因为只要是有客户需求，而且是那个需求比较多的话，做出来一个更通用的一个标准，其实我觉得也是更好的。好的，谢谢建华。